这是一栋直说坂田基真笑点的房子，让人忍不住歪脑袋。京都圈自然少不了我们的基真哥。原先这栋房子是四户并排，邻居家先拆了重建。不管是蝴蝶效应还是牛顿效应，内藤家就开始歪呀歪，歪了几十年。基真一进门就感到不可思议，哇，震惊专家一整年，这个拉门竟然还能这样打开。内藤因为工作性质要回家，又担心打扰母亲，总是会把玻璃门关上。这门关了但没完全关，这种情况假设门是平行四边形，估计才能关紧。基真毫不客气地笑了，虽然不礼貌实在是忍不住。住在这里的奶奶还患上了头晕的毛病，每天都像做大摆锤，睡觉感觉墙壁随时都会倒下了，站在厨房就会不自觉地向后靠，楼梯也加了猛料，除了陡峭还倾斜，走上去会不自觉地滑到左边。楼上的天花板也是凹陷的，最可怕的地方是晾衣场，奶奶就踩在窗台边上。基真怕奶奶摔下去，奶奶却说没关系，我有两三次差点掉下去，有经验。一楼的小庭院只有从二楼才看得见，楼下被浴室挡得严严实实，要洗澡就得在外边脱了衣服再走进去，泡澡就得蹲马步。这房子说塌就塌也不奇怪。内藤家出资1500万日元，大概90万人民币。在改造之前，基真还特意拜访了隔壁老头家，隔壁就比较安稳，不像内藤奶奶掉下去还能爬上来。阳台装了护栏，但两家连在一起，这边歪了另一边应该也歪了。免费的设计师送上门，老头乐了，隔壁并没有内藤家那么歪，房子早在40年前就改过了，但只有厨房改不了。歪脖子厨房还是被基真逮到了，他迫不及待地叫内藤也来看看。两边的厨房连倾斜角度都是一样的，您觉得怎么样？要不要交钱一起改造？老头没有说话，领着基真来到小角落。内藤家的外墙整个靠在隔壁身上，隔壁的墙一直承受着这个年纪不该承受的重量，给奶奶吓得哆嗦，被他们说的心动了。老头下定决心一起改造。内藤家在聚餐庆祝，老头决定去理个发，理发店老板就是隔壁邻居。老头鼓起勇气向他们道歉，好在明天就要改造了，剃了个头如释重负。十年了，整整十年了，老头要挺起胸膛做人了。搬家来了两组0123，房子四处都是三角形，老头这边只有一个人，搬家就是一场断舍离，啥都不要。关系好侄女过来帮忙，以后侄女会照顾老头。两边都搬空后开始拆家，内藤家是一场苦战，隔壁老头家就很好拆，一家三口来看拆房子，这段时间都住在正常的公寓。奶奶腰不酸了，腿不疼了，头也不晕了。工人戴上了防毒面具，从天花板上掉下来大量灰尘，拆完这头还得拆那头，老头家就干净很多。拆完后基真骑着单车前来视察，内藤家的横梁完全分离，整个房子靠幸运活到现在，原先的四户才是完整的结构，一直拆到只剩一个骨架。考虑到施工美观性，把防尘布换成黑色的木板与竹帘，基真的优雅永不过时。地基开始施工前，在八个地方放上了特殊钢筋，舒适的水泥灌输进来。做好地基之后，像修补拼图一样将框架一条条挪正，从上到下。房子歪了47厘米，得到具体数值。工人开始用绳子慢慢将房子拉直，一根根细麻绳渐渐将骨架一点点拉回正轨，房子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挺直腰杆。老头连忙把邻居找过来看，以后去你家理发可不能收我双倍钱啊。两边虽然一起改造，但日后再分居也是有可能的。基真给两栋房子都做了基柱，不会出现谁也离不开谁的状况。采光还得靠天窗，屋顶是轻便的钢板，楼梯都建在天窗底下，两边中间的位置安上通风透气的扁方筒，解决内部湿气问题。随后携手铺上隔热层和加热地板，内藤家利用旧土墙混合的好屑涂在内墙上提高保温性，室内软装一并买进。厨房的台面运用京都风灶筒重新加工，染成朱红色。内藤家用的是木头柜面低厨具，厨房变得温暖开放，有一种沉静的氛围。基真的设计将两代人生活彻底分开，一楼是全家人的客餐厅以及奶奶的卧室，两位女士也能一起做饭，整体是最接近自然的颜色。隔壁老头家就比较暗，黑漆漆的，比较雅致，贴合顾客的稳重要求。玄关能放脚踏车，一楼睡老头，二楼睡侄女。红色的厨房台面吸水又防火，正中央又一处天井，采光通风两屋。与此同时，怀孕的内藤太太即将分娩，在内藤42岁这年终于有了第一个儿子。基真也在工厂预备礼物，房子正在进行收尾。基真依旧是混京都圈的大佬，外墙铺上京都特有的瓦片，两边装上京都格子窗，传统京都风再次稳稳拿捏。两边的格子还有所不同，硬要区分的话，一边窄一点，一边宽一点。二楼的格子是能活动的，像百叶窗一样能够开合，解决日落时日晒的问题。基真感觉能拿去申请专利，坂田格子自己也太棒了。装上门牌，房子正式改造结束，耗时一整个夏天。京都风的房子到了晚上更为雅致，内藤家开门就是超深的鞋柜，设置了婴儿车的位置，土墙修饰的玄关挂着奶奶的刺绣作品，房子的高低差消失，
一楼是视野开阔的客餐厅和卧室，折叠餐桌能满足一家四口团聚。后院打开后做了一处庭院，推开落地窗就是一块休闲露台，洗衣服晒衣服一体化，泡澡还能享受温泉旅馆的乐趣。奶奶今后也能在这继续刺绣。一楼配备整面墙的收纳，卧室前是一面穿衣镜，楼梯边上是一间厕所。二楼运用抬高设计，利用板田格子能轻松遮风挡雨。姬真还贴心地设计出一个探视洞，既不会打搅孩子睡觉，也能随时观察孩子的情况。另一边能泡茶泡奶粉，育儿产品也能放得下。最里面是一间合适，一家三口也能在这过夜。内藤一家前来收房，门牌是刺绣工匠的印记。家里终于有厕所了，奶奶以前半夜都不敢上厕所的，有了镜子奶奶以后决定要好好打扮自己。这边收房倒还算快乐，隔壁老头那块变化巨大，毕竟要从孤寡老人变成两个人一起生活。超大鞋柜不过分吧，餐桌也是能坐下四个人的大小。厨房较为简单，毕竟老头不咋会做饭，光线从挑高的天井洒下来。屋外是相同的小庭院，卫浴空间移到温暖的室内，洗澡看风景，浴室标配。明年就满70岁的老头拥有超多衣服，因此卧室配备特大号衣柜。二楼是现代复古空间，既有古董家具，又有时尚沙发，鱼和熊掌兼得，配上板田格子无可挑剔。二楼具有专用厕所，两人的衣服也是分开晾晒。两家人的预算相同，老头带着侄女来收房。感性的老头看见门的第一眼就热泪盈眶，倔强的老头希望自己用不到扶手。姬真只笑笑不说话，新的房子很让人放松。老头很庆幸姬真拉上自己家参与改造，终于在有生之年完成了心愿。